好的，现在我们开始来测试 Keycon K4 键盘。首先，我们先来听听茶轴的声音。OK， 然后接着我们按右上角的灯光切换键，就可以换灯光的效果。然后，如果你按住 FN 跟左右键，可以换颜色。好，继续再看别的灯光效果。然后呢，一样可以换颜色。好，然后像这种效果是打了，它会发光的。好，可以不断的切换效果。然后如果你要关掉，那你就按 F5，Mac 的话就按 F5，就可以把键盘的灯关掉了。然后呢，一样可以按 F6，把键盘给亮起来。好的。